如果古天乐跟你在一起，你会离开我吗？会呀、啊。哎，你别生气呢，古天乐他多大的流量啊？他跟我在一起，我不瞬间就1000万粉丝啊？到时候我开播卖货，酷酷下单，一年就是一个小目标，到时候把钱分你一半。哦，你意思等你有钱了，你分我一半，然后我们俩再重新在一起，是吧？我不跟古天乐在一起了吗？对我不好。你虎啊！你都那么有钱了，你找高圆圆去啊！我告诉你几个地方能找到有钱的男人啊，嗯。高尔夫球场、马术俱乐部、高端的游泳馆、健身房、五星级酒店的行政酒廊，还有互联网大厂，最后一个啊，有名气的寺庙。你干脆告诉我，让我上汤镇一品去挨家挨户敲去得了呗。就你说这几个地方，真的还真就寺庙靠谱。那其他地方的门票也太贵了，要不咋说许愿得上庙里头呢？我都不知道从啥时候开始有这观念啊，还非得说是找个有钱人。你说他成为有钱人会比找个有钱人强吗？说的对。你看你格局大的啊！哎，你要那么说啊，逆向思维，那我没事到那地方转转，那我不就找到对象了吗？上那些地方的不都想钓有钱的凯子吗？那又不是找有病的傻子。你这又上升到人身攻击了，我差啥？我不就没钱吗？我又不是一无是处。那你还不一无是处呢？那家伙30来岁，人家30来岁都有房有车有房车，你那30来岁有猫有病有毛病，站起来快乐都迷糊。30岁的人，哎，50岁的眼睛，60岁的膝盖，70岁的肩膀，你的腰刚过完80大寿吧？头发都快过头期了。不是你。但是你的钱包像一个新生儿似的，是吧？全身上下都已经进入老年的状态了，哎，就光脑瓜的留在幼儿园阶段了，多牛逼！年轻，上帝在你身上，门也没开，窗户也没敞。小凯呀，好，凡姐，这回咱俩两清了啊，别他妈天天吹吹吹的。啥？哎呀妈呀，你说那话比我宫寒还寒，咱俩两清了。我在沙漠里头借你一瓶水，你回失恋还我一瓶水，告诉我咱俩两清了。21年的时候，疫情大家都困难的时候，我借给你的钱，现在24年了。那咋的？我还得给你利息啊！哎，你现在本金还给你就不错了，你没看到网上老赖多得很啊？嗯，我是拿你当朋友啊，你别天天逼我了啊！哎呀，CPU 啊，真是怪我了，我没学过兽医，我是人是狗我看不清了。这也不对呀，不差2000呢吗？还差那2000吧，你看是不是这么个逻辑啊？大宝欠我2000，那我呢还欠你2000，那不相当于他欠你吗？那我把条子给你，你直接问大宝要。我的妈呀，你可真会算账，咋的？你最近学会计了？你咋不把那钱给银行，让银行给你要去呢？把条给银行吧。那你看你说的，我不寻思省事儿吗？啊，把省事儿省我这来了，可真属尼古丁的，你欠抽啊你。那你说咋整啊？反正我就这么点钱，我全部给你了。卖手机抵我吧，我手机10000呢，抵你我用啥？哎呀妈，你还能用得起10000的手机呢？衣服多少钱呢？500多。裤子呢？300多，咋了？你的卫衣多少钱呢？忘了，哎，你想干嘛？500、300，算你的卫衣200。你把这身衣服给我吧，你穿裤衩子出去，我当你欠我1000。你今天你要把裸奔出去，这2000块钱我抵了。你开啥玩笑呢？我跟你开玩笑，我跟你讲道理，你跟我在这耍流氓，那我们就按照流氓的方法来解决。有卡，我有卡，我加油有卡，3000。掏兜吧，治不了你的，真是。自己都知道给自己买双袜子，我啥也没有。这就是给你买的。圣诞节不得买袜子装礼物吗？要不圣诞老人不都把礼物放袜子里吗？这就是给你买来用来装礼物的。您倒是装。装完了。妈。帮我洗个苹果呗。你腿咋的了？没咋的。没咋的，我给你点穴了，你这儿不进去啊。你把那纸递给我吧。
像那 NPC 似的，我就一靠近你，你就有任务啊你。你是那老单细胞软体动物啊？咋的？光除了嘴之外，全身都瘫痪了？啊？我自己拿，我自己拿。你早这拿完事儿没？何苦让我他妈搁这嘎达说脱口秀呢？你去开个门啊，看是不是送快递的。你咋不去呢？你离得近啊。炸！这回呢？谁离得近了？啊！走两步，没病走两步。懒也不是啥毛病啊，找男朋友不就得找我这样？我懒不出门，你多放心。哎呀妈呀，你肉体懒惰，待不住你他妈灵魂骚动啊！你一天你是不出门，你搁互联网上你也没闲去，你没闲骚了呀？你就继续这么躺着吧，过两年就给你送养老院去，直接瘫痪。欢迎大家收看我的马尔代夫之旅之一天吃点啥。 Good morning 啊铁子们，其实这两天吃的东西都不咋好吃，但我不知道为啥我还胖呢，可能他们这东西确实是高糖分的。依旧是早上空腹炫一杯生命的源泉，然后我们就来吃饭来了。看看今天的早餐，哎，我这功夫一回头看到一个煮面条的，这煮面条的大哥是个日本人，像面条给你煮的有点麻烫的感觉啊！你知道这筷子的含金量吗？这两天给我吃西餐吃的，这胃都受不了了，好几天都没拉屎。咱就是说这块人他不吃鸡蛋的吗？我问那个他们有没有鸡蛋，他们告诉我鸡蛋需要花钱单点。然后吃完饭我们就继续坐着我们的小摩的回房间了。我这个咖啡脑袋就是每天必须得炫咖啡，不然就不精神。哎，这网上你说我躺着能不能掉下去？肯定掉下去嘛！我寻给大家跳段舞蹈，这舞蹈让我跳的一撇一捺的，好像他妈大祭司搁这嘎达求雨。咱就说咱这腰真的比领导的后台都硬，行不？跳得好不？好好好好好，我觉着也挺好，看看。然后下午我们就寻思出来溜达溜达，拍两张好看的照片啥的，但是实在太热了，我感觉我是冰激凌马上就要化了，看成片吧。小照片给你照的还是不错的，这地方反正就是风景哪嘎都特别出片。完了，我感觉我这辈子好像都学不会骑自行车了。咱就是四个轱辘都挺溜，这俩轱辘咋就驾驭不明白了呢？我发现我平衡感特别差，我可能注定就不是什么稳当的人。还是看照片吧。我寻我自拍两张，这风也太大了，是不是刚才他妈求雨成功了？果然就是外边有点阴天了。就在他游泳之际，哎，外边就狂风暴雨就开始下上了。本来晚上订的这种海边的餐厅，结果他妈的啥风景没有。然后他们这边的菜吧，都是这种一份一份给你上的。今天晚上吃的这个海鲜就还行，比昨天那个好吃，起码能吃进去。昨天那个真的就是得闭着眼睛往下咽的感觉。我这怎么这么小？饭后甜点也挺好吃的，哎，花了我400多美刀，然后晚上我们就回房间了。你看贴心的还给我们准备了小点心和花露水啥的，外边还下着雨呢。看我今天吃饭的这套穿搭我还挺喜欢，波西米亚民族风啊。要不我说他妈我上哪哪嘎就下雨，我也是服了。行了，晚安吧。你说我有个10年没联系的我同学哈，今年突然间给我借钱，你说我该怎么办？10年后再回他，有道理。他说借钱资金周转一下，马上要开笔大单的。嗯，有没有可能那笔大单就是你？啊，他不会被骗到缅北去了吧？你不好说。哎，你说那什么人容易被骗呢？什么样的人？贪心和不甘心吗？那你说的那不是那个电影那个孤注一掷那个台词吗？你也看了哟？看了，第一时间就看了。人不都说了吗？消失的她得领闺蜜去看去，八角龙龙要领孩子去看，然后那个孤注一掷领千家去看吗？电影版的反价 APP 吗？第一时间就看了。那你说我就不明白了，那都知道缅北那么吓人，你说为啥还要去呢？没钱呗。
那没钱借呗，没钱。哎呦我的妈，现在说的倒轻松，那都像你似的，跟朋友借没人缘，跟银行借没征信，那啥抵押呀？是阳寿啊？你说咋那么虎？那一点反大能力没有啊？哎呀，有这么一句话啊，是这么说的：你没有被骗，不是因为你聪明，而是合适你的剧本还没有出现。你看，来自骗子的自信心。我跟你讲，那电影都美化了，他只给你演了网络赌场、美女荷官，那掏心掏肺那剧情还没给你上演呢，真的。那你说我要被骗没被怎么办啊？怎么办？那就好好告个别吧。那就好好告个别吧。我也申请出战《我是歌手》，我是中国网红，虽然我五音不全，但是我能怼，我能笑死他们。其次，我要赢了啥的，他们很丢脸。我输了，他们也没啥值得骄傲的。同意的拍手。然后栏目组，请欣赏我的竞演曲目。对不起了，周。微信，哎，跟人家假模装谈网恋，不到半个月谈崩了，完又注册个北京的手机号，你就说吧，短短几个月干上他妈全国连锁了、那为啥分手啊？上个月给他还花呗，还了800，说是买化妆品，谁正经过日子花那么多钱啊？他都有对象了，他没给谁看呢？气得我晚上都睡不着觉。哎呀妈呀，睡不着觉，睡不着觉，出去打经去，把800块钱挣回来。那闹好生气呢，不小心给你气脑梗了，上医院溶栓800可下不来呀，没给谁看，谁不瞎没给谁看呗，好人能跟你过，嫁到你们家跟他们被拐卖了有什么区别？我跟你说，那你跟你媳妇出门，你媳妇造的像个怨妇神的人笑话谁呀？不也笑话你吗？对不对？笑话你那大姑娘嫁到你们家里，让你他妈伺候的像百岁老人似的。我就多一跟你讲，哎把我多一听，嘉禾。活着呢，你说话还这么损啊？哼，托你的福，口才越来越好了。我这两年你过得好吗？我要说我过得好的话，你不会问我借钱吧？你对我怎么没有什么好印象呢？你把好去掉，我对你就没什么印象。这两年感情路上顺不？顺呢，一路上都没啥人。没谈恋爱啊？不是，你要干啥呀？你做市场调研呢？我一直关注你抖音呢，你这还那性格啊，没变。不是你到底想说啥？我也一直单着呢。嘉禾，我俩吧。打住！我其实一直没有忘记你，我还爱着你呢。爱来自心脏，不是口腔。你说你提了个臭嘴，逮谁爱谁，真的。自从住你心里，我发现了，那是个小区呀、啊，那不光住着我自己，还有老多邻居了。你说你这么丑，我都能掉入你的鱼塘。发现我不是一条鱼呀，我是虾呀，但我现在眼睛治好了，我现在像明镜似的，
你不用拿我当250了，我不可能再重蹈覆辙了啊！你有没有事儿？你要没有事儿，你走呗啊！祝你寿比昙花，以后遇我尽量绕行，行不行？尽量绕行啊！哎，你会选择一个50多岁的老头吗？那50岁那老头那是你大爷，50岁的刘德华那是我男神。那就是你能接受呗？年龄不是问题，真爱的话，那上下5000年都不是问题。真爱的话，一国一地一世界都无所谓。那重点不是这人吗？是谁？说的对，说的太对了啊！那网恋也不是问题啊，不是问题啊。网络姻缘一线牵吗？月老的红线变光鲜吗？我跟你说，你爱吃炸鸡，你明知道它不健康，你也吃了。你不爱吃苦啊，但是你知道那玩意对身体好，你也吃了。你看，爱就这么纯粹，只有不爱才会权衡利弊啊。太对了，说的姐，那咱这代人太难了。那00后嫌你老，80后嫌你小，真不好找啊，是不？可不不好找呗，你刚背上房贷，哎，刚买完房，刚背上房贷，房地产躺平了，刚生完孩子，买完学区房，幼儿园关停了，生活压力已经那么大了，你都说这帮人天天怨气重。那你要这么说，我就放心了啊。新处的对象，网恋，比我大8岁。不是，那个你说的地理不是问题，年龄不是问题。哪儿的呀？混血，那祖籍萨瓦迪卡的。啥？不是。哎，你自己说的啊！那你要是崩我的话，你打脸不？是老弟，不是问题。你别说年龄异地了，只要真爱的话，网恋啥都不是问题。那许仙都能配大蟒蛇呢，那有啥玩的呀？啥意思啊？啊，对，拿单子去吧。啊，行，谢谢。哎，不对呀，小伙儿，我家这个钱不对呀。啊，你家不是封阳台了吗？那个公证面积就大了。不是封阳台，公证面积就大了，我没太理解。阳台也没有供暖设备，也没有地热管啥的，咋还能收取暖费呢？那你增加了收入空间就得交费，没有啥为啥的啊。不是，那我是按照房证的面积缴的费，那公摊里边的电梯楼梯也没跟着我家一起受热，那我也缴费了。那按你这逻辑思维的话，我得按照使用面积来缴费啊。就这规定啊，你跟我搁这说也没啥用。不是，那你们这是不讲理的收费呀、啊？那我照你这逻辑，我都不能开窗户。我要开窗，我得按照全球面积收费。美女，你怎么会开玩笑啊？那大冬天开窗户多冷呢、啊？哎，对呀、啊，重点就是还不暖和。你那供暖的话，要暖和也行，还冷。那屋都赶上菜窖了，一找你们反应啊，就找两个人来糊弄我们。大中午的艳阳高照的时候来测温，那工人从怀里边把那个体温计拿出来，大言不惭的跟我们说：“你看是18度了。”我想说了，你咋不从嘎吱窝里揣个36.5度你再拿出来呢？哎呦我的妈！那你不行，就洗地热吧。你们这是标准答案吗？不是一问都是让洗地热。我那啥，我不交了，哪个报停？哪屋报停？你不冷啊？我不冷，我小伙子睡凉炕全靠火力旺，俩房子取暖费加一起够我上三亚过冬去了。我不交，我报存在哪屋？不是，在那屋是不是？哎，嘉哥，公司要裁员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跟王姐之间裁你了。为啥呀？那你还不明白吗？人家王姐结完婚了，孩子也有了，不像你以后还得结婚，还得休产假呀、婚假呀。王总，你找我。你看台进来的时候，看到垃圾桶旁边有纸了吗？看了。那你为什么不知道捡起来呢？我早就发现了你这个问题啊，品德方面的，你被开除了。我是技术部的，我又不是保洁。那照你这理论，我天天上你家去打扫卫生去，你是不是能提拔我当项目经理啊？不是，你这种脑残弱智心灵鸡汤啥时候变成考核员工的标准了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啊？我都听说了，公司运转不好要裁员，你别找这种烂借口了，正常走程序。我在公司待3年，按劳法合同补偿我3月工资，抓紧时间吧，小王。哎，你。美女，加个微信呗，你相信一见钟情吗？你是见色起意，我自作多情了呗。自作多情出人命，不信你问西门庆。再说了，我这么大的网红，你能配得上我吗？
你是网红啊？红多长时间了？红一个礼拜了，我都。你那不是网红，你那是大姨妈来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王阿姨介绍的六号男嘉宾。喂 ，BB， 你喺度做紧咩啊？瞓觉啦，我好挂住你啊。我没做干面，我做的汤面。狗刚让我放出去了，一会儿狗溜达溜达就回来了。我也挂着你，但是咱俩唠嗑归唠嗑，你说谁逼呢？哎呦我的妈！